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这个吊环的这个范例哈。那我可以开一个新的档案，然后把工作面打开。那这时候呢，我会直接按旋转。好，我们刚之前有讲过，内部草绘，我以后画图呢，就会内外部草绘就会一起混着用。好，那同学看得懂就可以了哈。好，我选择旋转。好，譬如说我确定这个东西是旋转的，我就会直接选择旋转。然后选择 from 面，然后呢把工作面关掉以后，先加个中心线，然后呢把我们要的 2D 赶快线条画一下哈。好，然后可以去对它做一下标注，它这边有标直径给我的，那我就不花时间去做了。它给我的尺寸，哎，刚好都是我要的，我就不要重新标了，我就框起来之后修改。好，再生的勾勾取消，这一段是20，这一段是5，这一段是10，这一段是12。好，这个时候选择确定，确定，因为是内部草绘的关系，我画完 2D 以后，它立刻就会帮我配一个旋转，确定，这样子就可以。你在模型树里面，你就只会看到一个旋转一。你不会看到草绘一旋转一，好，这是内部草绘的特性。好，之后呢，我们可以对它做一个倒角，这边下方有一个斜角一乘45度，你可以在低乘低的时候呢设成一，或者是45乘低，好，都可以，两个基本上都是一样的。好，选择它，确定。那圆角这个地方我就先暂时不做，因为呢圆角。看立体图，它有的地方有，有的地方没有，所以说等到我中间这个连接的地方完成之后，我们才去做导圆角。好，所以说圆角的部分这边暂时先不能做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来做吊环的部分。吊环的部分呢，好，我这边用的是外部草绘，好，选择草绘，我选择 from 平面草绘进来。好，进来了以后，我把工作面先关掉。我先画一个圆，然后我再加一个中心轴线。好，可以去设定它们之间的尺寸。好，从最底下到中心线这一段是 39.5。再来从圆心到中心轴线这一段是 18.75。再来它的直径是 7.5。这个应该没有太大问题，确定以后我们再去安排旋转的功能。好，完成，我们会发现呢，哎，这就是外部草绘的做法，有没有？好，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要来做中间连接的这一段。好，中间连接的这一段，我们会知道要在这个地方画图，但是呢，上面有个吊环挡着我，我觉得看得很碍眼。好，根据我们之前有讲过，我们可以从检视里面有一个叫做截面平面嘛，我可以选这个面，这个面以上的东西我先暂时不要看到，有没有？我们这样子在画图的时候呢会比较方便一些。好，这时候再回到模型草绘，选这个面画图。好，这个面进来之后呢，好，我会利用投影的方式，好，我去把这个圆借来用一下。好，这个圆借来用一下，我自己不画了，我就利用投影的方式把圆借来用一下。然后我会加一条中心线，因为等一下我要做近色。好，我再拉条直线过来，因为目的是要做一个宽度啦。好，我把这条线做镜像，选这条中心线镜像过来，然后对它做一下修剪，我会得到这一段。好，请问一下同学，这一段的间距我要给多少？因为我到时候要跟这个圆环是要接在一起的，有没有看到？这边是一个直线，它是接在一起的，所以说我这边的宽度应该是 7.5 嘛，对不对？应该是直径 7.5， 这一段就是 7.5 的间距，有没有？好，这时候选择确定。然后呢，做完了，刚刚那个吊环，我想要把它叫回来了。
我会回到这个地方，有一个叫做视图管理员，截面，并无痕截面，快速点两下，它就跳回来了，有没有？刚才是在切割的状态，现在我不想切割了，回到视图管理员，或是按这边的快速键也可以，好，并无痕截面，点两下，基本上这就叫回来。然后呢，等一下我再利用这个槽会往上做引申就可以了。好，请同学先帮我完成到这里，好，试一下。好，继续呢，我们要对它去做长高，要让它能够接在这个位置上。好，这边会有一点小问题哈。当我选择草绘引申嘛，我没有办法给一个数据，因为呢高度都不一样，它是要顺着这个圆，然后呢帮我去做引申，所以应该要选的是成型至下一面，好，引申到下一个曲面，基本上就可以。可是你会发现，哎，老师出不来哎。好，出不来的话没关系，我们还有别的选单嘛。试试看别的好了，好，譬如说，哦，选指定的面，跟他讲到这边，你会发现还是出不来，确定还是出不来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选最后一招，选它好了，去选这个面，确定还是出不来。我们会发现出不来呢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好，我们有的时候在画图的时候呢，我们会遇到一些问题。重点是你要怎么去解决他的问题，知道他的问题点在哪里。好，这边我问一下同学哈，今天如果说我想要用的是成型至下一面，就是引申至下一个曲面，这个指令是完全对的，这个指令是完全对的，但是它出不来。我们来讨论一下，有什么状况会让它出不来？出不来的状况是，今天如果我的尺寸这个比较宽，我们夸张一点，做到八好了，做到八，它的轮廓比我的实体还要大。这个时候，如果你对它做引申，然后呢，你选的是成型至下一面，保证做不出来，因为电脑会搞不清楚比它大的那一段它该怎么处理。比较大的这一段，他不知道该怎么处理，所以引申至下一个曲面，绝对出不来的结果是你的轮廓比你的实体还要大，那是绝对出不来的。好，那比较小呢？如果我的轮廓比较小呢，比这个实体还要小呢，只有七而已呢？好，如果比实体还要小，那就保证绝对出得来。绝对出得来，好，这是绝对可以跟绝对不可以的。那刚刚好呢？刚刚好呢？注意哦，照道理讲啦，刚刚好应该也可以啦。好，我用很多的软体画同样的范例，就像 SolidWorks 哈，你用同一个软体，你用不同的软体画同一个范例，SolidWorks 里面你这边打7.5，基本上是可以的哦，是没有问题的哦。好，但是呢，到了 Creo 里面呢，我发现它做不出来。好，那我不太知道它的背后的这个运算的原因是什么。但是我们最起码我们知道可以跟不可以的绝对的条件是什么就好。那这时候呢，我会发现出不来。那这时候同学可以不妨稍微偷一下好了，7.49，好吧？少个一条，好，我们少一条，应该是可以接受的。好，这时候选择确定，我们知道绝对可以，就是比较小就绝对可以嘛，我们就调成7.49，差一点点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去对它做引申到下一个面，哎，这个时候就可以了，有没有？好，7.5，照道理讲应该也是可以哦。可是，在 Creo 里面呢，我不太知道它背后的运算的逻辑是什么，为什么会让这一段出不来？好，别的软体基本上都没有问题。那这边呢，我会建议你可以偷一条，偷一点点。好，7.5跟7.49只有差一条，基本上人眼是看不到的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
顺利的完成我们要的一个结果。好，所以当你知道说什么时候是绝对可以做得出来，什么时候是做不出来的时候，你就有办法去稍微做一下微调了。好，好，这边请同学可以先试一下。接下来呢，它会有导圆角 R1 还有 R2 的导圆角。好，我们就直接导圆角半径是一，好，选这个边，按着 Ctrl 键选这个边，然后呢一样按着 Ctrl 键选这个边，选这个边。好，再来呢 R2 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到集合里面的新集合，然后从这边去改它的半径 R2， 可以在同一个指令里面就把这两个圆角给做完。好，那这样子我们这个图形基本上就算是完成了。好，同学可以试一下哈。好，这个吊环的部分。好，做完之后记得要存档了哈。